上回说到牛顿抢了酱酱的玩具，被酱酱给制服了。那么牛顿会善罢甘休吗？在揭秘前，拜托大家按住点赞键3秒钟，这样可以让更多人看见可爱的酱酱。这次是这样的，牛顿在凳子上玩玩具，酱酱抢回来就跑，牛顿也一直追着走，然后就又被拿下了。在我的帮助下才得以逃脱，然后就发生了这一幕。酱酱把牛顿举起来跑，然后又甩了半天，牛顿这也没松口，急得酱酱都要上手拍了。牛顿也丝毫没有害怕，一直在跟酱酱撕扯。酱酱摇晃了几圈后，终于抓到机会，把牛顿摁在了沙发上。救命！救命！救命！要不是我的搭救，牛顿估计已经废了。经过这一番恶战，酱酱时刻看着自己的玩具，歇着的时候也要趴在旁边，哪怕去风扇面前吹风，也要把玩具叼着放到旁边。你家小狗狗也懂护着自己的玩具吗？欢迎评论区分享。喜欢酱酱的朋友，欢迎评论、点赞、加关注。